就路虎揽胜这款车到了一定公里数以后啊，都会出现这个异响。这个异响，如果你要是修过的话，就可以秒杀；如果要是从来没修过这个问题的话，你且得费劲呢。来，先听一个异响，倒档，看听见了没？底盘当的一声。来，我把麦给你，你把那个麦放到那个轮胎边，再听一下。好的。就路虎揽胜这款车到了一定公里数以后啊，都会出现这个异响。这个异响，如果你要是修过的话，就可以秒杀；如果要是从来没修过这个问题的话，你且得费劲呢。它这个异响的源头呢，就是插销器上面的固定胶套发出的异响。很多人可能会有疑问，一个橡胶的胶套怎么可能发出那种嘎嘎那种响呢？它出现异响的原因呢，就是在这儿。这个胶套呢是装在插销器前面这一个，就装在这儿的。看。它发出异响，并不是里面这些橡胶的响，这是一个硬塑料，它是以过油量配合去压到这个座上的。在踩油门或者松油门发动机扭转的过程中，这个硬塑料由于压紧力不够，或者导致材质的问题，从而出现这种相对移动、相对位移，出现了一个异常声音。现在咱们更换这种改良后的，看，现在改良完以后是这种的。它不一样的，而且这个缓冲的也更大了，更多了。它这种是做了一个套，装上去以后，橡胶和这个相对移动，它是不会发出声音的。出现这个问题以后，就更换这一个套件就可以，一个插收器的缓冲套件。